睡觉。上班不行吗？我连轴转两天不睡觉，两天不睡觉，就是拍完戏然后再工作，工作完之后再洗个澡去拍戏。哇塞，那你真的是真的，你熬得住吗？就硬熬啊。就很导演的，等等等，然后吃饭的时候睡一两个小时，路程上睡一两个小时，这样。碰巧有个结果，想要睡一会儿，能睡个两三个小时。然后那没有没弄，就两天都不睡觉。啊、你两天不睡觉啊？你在干嘛？就是拍完戏然后再去工作，然后工作完之后。现在吗？之前那个戏。陈情令的。所以这个戏比较爽。对，就很轻松。那个戏就古装也累。就特别累，还每天还要困得要命，把脸还要掉下来。对，然后工作完之后，然后就拍到凌晨，然后又去拍戏，拍一天。我以前也是，压力大就不会吃饭，吃不下。我太忙了，根本没时间。你们这么年轻，为什么会有压力？有啊，没有紧张，会有啊，有过一次紧张是吗？什么时候？就刚录101的时候，刚录音，刚录101，创作101，有一点。好多了，我第一次见你，你好羞涩。